秋了，孩子容易咳嗽，整夜都睡不好，赶紧弄了个冰糖炖雪梨。雪梨清洗干净，从头部1/4处切开，用刀划出果肉，掏空做成小炖盅，加入枸杞、冰糖、百合、8分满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上锅蒸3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冰糖炖雪梨不仅味道鲜美，对于润肺止咳也非常有帮助哦。